头一次来吗？第一次，怎么不舒服了？有点鼻炎，然后这两天咳嗽，晚上一躺下就咳嗽，白天还好。我都吐了。你都吐了哈？来，把手这么翻过来，翻过来，对，平时爱吃什么东西？吃的比较杂，蛋糕什么的，对。然后哎，你看一下你就点到那个蛋糕上面了，蛋糕、饼干、面包、巧克力、饮料。不要再吃。如果你还要吃，将来他上学你就该着急了。到那个时候他容易出现就注意力不集中。现在就有一点。对，所以咱们从现在就控制。小孩很多习惯都是慢慢养成的，好吧？有些东西睡觉什么的，从来不盖被子，一盖然后就踹。是因为它有内热。对，它总喊热。对，对。内热是怎么导致呢？是因为你们钙缺乏。钙。也吃。给他补钙。目前大便每天都有吗？几乎是每天有，但是就是特别干，就是很使劲才能上出来。而且他吃饭有的时候吧，就是比较挑，吃肉很少。吃肉很少哈，对，不怎么。慢慢的，咱们这样的，让他什么都能吃，然后咱家也变着花样的来。我口上都起块了。那个张亮，你看他这个总爱起块，总爱起这个。对，我这方子里边一块调啊。好嘞，好嘞。那您说他这个鼻炎怎么弄？就是您这个整体都调理一下了，是吧？中医就是整体关键，辨证论治，什么口疮啊、过敏呀，包括有点大便干呀，咱们都能调。